大家好，我是吴为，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是值得深思的人性。怕你变好的是父母，怕你太好的是亲戚，想你倒霉的是同事，劝你大度的多数没安好心，教你赚钱的多数想赚你钱。真正厉害的人都到哪里都厉害，不厉害的人都到哪里他都怂。能说服一个人的从来都不是道理，而是南墙。